下载 iTalk BBTV App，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众所周知，自疫情以来，美国房价疯涨。每当有传闻房市要崩之时，市场价格就会用新一轮的飙升来做出打脸式的回击。接连两年，每个月都会创下新高数据，这种涨法可以说是前所未有。房价的攀升一直持续到上个月，终于刹住了车。美国房地产协会官网 realtor.com 最近发布数据报道称，美国房价的下跌已经正式开始。其实这种下跌反倒会让人心安，因为大家都心知肚明，现如今的美国房价充满水分与泡沫，只不过可能对于高估的价格我们没有准确的判断。今天咱们就来盘点一下美国房价下跌最快的10个地区，看看你的房产有没有幸运的躲过这些区域呢？根据全球资本信用评级穆迪公司的分析，现如今美国 97% 的城市房价价格过高，未来数年部分地区的房价甚至可能下跌超过 10%。 穆迪首席经济师马克·赞迪在最新的分析中说，新冠疫情推高了全美部分地区的房价，比如房价最为过高的城市爱德荷州的博伊西。新冠疫情来袭后，不少 IT 人士搬离加州的大城市，蜂拥而至来到这里，最终造成这个小镇的房价被高估了可怕的 73%。 马克指出，如果一个地区的房地产成本远高于房屋价格与收入、租金、建筑成本的关系，便可以界定为房价给高估了。这也解释了为何类似博伊西这样的小城市居然在房价给高估的名单中高居榜首，而不像是纽约、旧金山这类传统高房价城市。这些大城市房屋平均尺价或许更高，然而那里的市民通常收入更高，可以承受更高的房屋成本。在博伊西之后，排第二房价过高的是德州的谢尔曼丹尼森，超价 60%。 第三高是密歇根州的马斯基根，房价被高估了 59%。看完这个分析，恐怕会引发大部分购房者的担忧，尤其是疫情期间房价飙涨时购买房子的人，他们正面临着高房价及房贷利率快速上升的双重打击。所以马克也建议投资者，如果可以的话，等待个一两年再买房子，因为价格过高的城市一旦房价下跌时可能愈跌愈多，届时可供选择的机会也会更多。房地产网站 Zillow 的高级经济师塔克也认为，一方面的房价高昂及房贷利率上升，另一方面是租金飙涨，导致了是买房还是租房都不容易。2021年全美50大城市的月租金平均上涨了 14%， 这激发了不少人宁愿买房子，至少可以锁定每月稳定的偿还房贷，这样一来也推高了房价。目前不少人担心高房价是否会再次引发一场新的次贷危机，房市泡沫瞬间崩塌。对此塔克反倒认为是不会的，他说现在与2006年房市泡沫爆破时有很多明显的不同，主要是近期购房者的信用都非常良好，每月偿还房贷只占收入的1/3左右。虽然房市不会一夜间一文不值，但在高房价位接手的投资者们面对资产的贬值恐怕也是坐立不安。上文提到的 realtor.com 网站表示，目前美国新上市的房源开始缓慢的增加，待售房屋的价格也开始下跌了。在上周，新的房源数量比去年同期上涨了 8%， 而此前新上市的房源曾连续4周出现了下滑。 realtor.com 的经济研究经理 George 表示，我们还没有陷入房地产泡沫，但如果价格继续以目前的速度上涨，我们将接近泡沫。如果抵押贷款利率继续上升，一些市场将出现修正，销售量将下降，降价也将随之而来。其实早在4月中上旬，另一家地产服务公司 Redfin 也在一份报告中称，有初步迹象显示美国楼市一些最热门地区出现降温情况，表明高房价和不断上升的抵押贷款利率正导致购房者需求减弱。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realtor.com 统计的美国房价下跌最快的10个地区。排在第一位的是俄亥俄州的 Toledo， 目前房屋挂牌价中位数为$115,000，下跌了 18.7%。 第二位纽约州的 Rochester， 房屋出售中位数$149,900，下跌了 17%。
第三就是十几年前次贷危机的最大受害者底特律，目前挂牌中位数为75000美元，下跌了 15.4%。 第四位曾经的钢铁城匹兹堡，挂牌出售中位数为23万美金，目前下跌了 13.7%。 第五是马赛诸塞州的 Springfield， 房屋售价中位数为239900，下跌了 5.8%。 第六位是俄克拉荷马州的第二大城市 Tulsa， 中位数是22万美金，较先前降低了 5%。 接下来就是这份榜单中最吸引眼球的城市加州洛杉矶，这座天使之城挂牌出售的房屋售价中位数高达985000美元，这还是降低了 5% 之后的价格。人口如此密集，华人如此聚集的大都市都出现了降价，这让其他大都市圈的房价也蒙上了层阴影啊。接下来咱们看第八位，田纳西州的孟菲斯，挂牌价中位数173500美元，下降了 4.6%。 第九位又是个超级大都市芝加哥，出售房价中位数为399000美元，下滑了 3.7%。 最后一位是弗吉尼亚州的首府 Richmond， 房屋挂牌价中位数为31万美金，较之前下滑了 3.4%。 怎么样，大家所持有的房产是否不幸坐落其中呢？您所在地区的房价是涨是跌呢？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